面膜。平日来的话，所有的肉量直接可以 double 两倍。哇 ，OK， 谢谢。我们第一次是吃到这么多肉吧？超像的。哎，这边也有这个蔬食的自助吧，这样差不多有几种？一二二七二八二九三十三一三二三三三四五五三六三七三八，这么多、啊。蔬菜看起来算蛮新鲜的哦。然后它也有鱼浆，对，有鱼浆很棒。我觉得有鱼浆就是感觉好像多了一块肉可以免费吃。肉食者，今天的肉量绝对让你满意。我们之前吃过最强的是什么？1000克，什么1000克吧？它这一次直接 double。平日来的话，所有的肉量直接可以 double 两倍，所以我们今天点这个1000等于变2000。好，龟头锅来了，鲑鱼头锅，很颗鲑鱼头哎，第一次看到，哦，超大鲑鱼头啊！它卤肉的肉块啊，看起来是有一点厉害，蛮大颗的，那看起来有点酱香的卤肉。哇，我们的海鲜拼盘，对，谢谢。哇，哎，这个生蚝跟上次那个有的比了，有够肥的。这是我们加点的龙虾。OK， 好，这里面也是肉很多的，肥呀，好肥呀，每一个都是肉。没有太贵了哦 ，OK， 有两盘了，是装不下，是不是肉太多？哇 ，OK， 谢谢。哇，这有点重，我脚尖，有一个人帮我撑另外一边，谢谢。我们第一次是吃到这么多肉啊，这个肉是表面张力的肉啊。他说这个肉啊，我们是点三种肉，他你可以不吃牛可以点全猪，不吃猪可以点全牛。我靠，哎、欸，他猪超大片的，你自己看那个超大片，好多人哦，而且很漂亮。对，它不是空气哦，它是扎实的碟。哎、欸，那我帮你放了。嗯，我帮你放了。哦，快！哎、欸，我们看一下呢，看起来快满了。它靠、欸，它这个也是很大片哎，面膜。面膜。好了，是不是？哇！哇哦！马上塞。马上塞。吞下去我不介意。哦，你吞下去我就不介意。你吞。哦，我不要交杯，我不要交杯。好爽，肉 double 真的是折正。这样三个人如果肉 double 一个人，400多块，肉2000克，就跟吃到饱不是差不多吗？好爽哦，继续放，肉超多，放不完了、啊。哎呦，这个肉很多呢，那我们两个一起下去吧。哎呦，欢迎。这个好像是比较大，这个比较大。这个鲑鱼头，眼睛我有点害怕。我们吃这个肉哦，这肉蛮大的。啊，一二三五，哦，对，来一二。扎实的，紧的就跟我的户头一样紧。进，你帮他进到这边，拿得起来吗？好方便哦。这是什么小花枝是不是？哦，是水泡蛤蜊耶，应该很鲜哦，吃吃看。有被口爆的快感。哎呦，好烫！正常的温度应该是36度啦，应该不会那么烫哎，对。会被告。哇，好大颗啊！来吃吧。哦，它龙虾里面还有膏啊，膏的龙虾。哎，先生，你每次都要把汤都煮到干，然后一直叫人家来，你是喜欢人家妹妹？你是一直叫人家来加汤，你是喜欢人家妹妹？我觉得猪肉，我觉得猪肉超好吃的。哦，水泡蛤蜊。哦，可以，我们还有蔡明哲。它是可以把那个肉盘，我们快要解决了，对，快要解决。肉 double 要量力而为，建议可以点那种双人，它好像有一个600还500克。清盘哦，赞，不枉费。所以我们今天是吃最多的人付钱。饮料杯吗？国外的饮料比水好喝。
哦，好吃好吃，这家真的很棒，而且他人还蛮多的。杨梅，对啊，杨梅在地强的火锅不错，通过考验，赞。那我们接下来来去桃园，再来去拍牛肉面，哎，还吃得下吗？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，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。你有发现其他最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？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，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。